白脸婆。传说每到午夜，街道上就会出现一个白脸婆。如果遇到没化妆的女孩，白脸婆就会骗她，用自己做的美白粉敷脸。一旦女孩用了美白粉，整张脸皮就会脱落下来，而白脸婆则会将那张脸据为己有。这天，小月偶遇了白脸婆，臭美的涂抹了美白粉。可奇怪的是，小月的脸却并没有脱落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小月脸上的妆太厚，粉没有扑到脸上。黑爷爷，小帅所在的村子里有个黑爷爷，他的家里有很多黑色盒子。每当村里死了人，黑爷爷总会露出诡异的笑容。第二天，黑盒子就会多出一个。因为黑爷爷没有亲人，他死的那天，村里的人一起把他下葬了。第二天，墓边多了一个黑盒子，有人说看见了黑爷爷，只不过矮了一些，这是为什么呢？黑盒子里装的是头，无头的黑爷爷要去找下一个目标了。